Thank you.
们写字儿，我们这个在写一个长的线条，我们画画在写个长的线条的时候，我们不能让我们这个线条是死的，这个里边的粗细是要有变化，速度是要有变化，会写书吗？不会。你明白这个意思啊？就是在我们的这个线条的行进过程当中，我们不能让它是一个过程，得让它有变化，对吧？这个在走的时候，我的笔尖随时在调整，我的笔杆随时在调整，我要一直调整到它的是中锋，对吧？笔尖一直在中间，所以我们这个也一样。披城南北两。是一直两死了，声音就死了，好吧？一定要让它是活的，两也一定有点变化，好吧？好，你再试试看啊。披城南北，披城南北。好吧，好嘞，多少英雄，多少英雄。
是吗？越来越僵硬，身体就越来越僵硬，是吧？千万不要这样讲。你是万丈。
的时候全是恩，是吧？英雄儿女一把将要血气昂扬的向你扬的回答坚强，为后边给自己有一个回旋，好的，把自己顶死。哎，好的，向你扬的回答给自己留一点，对，到了后面就撑不住了，不然哎，好，非常好。